来第十三章167页哈，167页第十三章中道泛论第一节人类的德行。咱即卖注意听哈，即、这个含咱今仔日的信仰有直接关系，甲咱的人伦道德有直接关系哈。那么第一，伊讲第一，甲讲着忠信甲人；第二，甲讲着忠孝所的人甲多数的人安尼。啊，咱即卖应对即个忠信甲人即、这个来较了解，因为佛法咯。即卖注意哈，佛法伊毋是为了说明世间。我即卖去讲世间是啥物货？就是善道的问题，的问题迄个叫做世间哈，是为了解放家己净化世间安尼，毋是干那要说明世间的代志呢，是要净化世间。所以这个所在就含一般的法就无同啊，安尼个分别开就无同。我正甲大家讲一下哈，这个有关这个教文的教哈，我正简单甲分做三种安就好啊。教文哈，第一宗教，第二善教，第三邪门教、邪教，安尼，哈、哦，这个宗教就是给教众生出世间，真真正正净化人心。净化社会，因为这个重点就是要叫咱开悟无生法。最近咱的片段有一段，恁敢有看到？宗教，有的法师讲宗教是教育，哈、哦，讲佛教是教育，不是宗教。我讲佛教是宗教，有无我讲了无？那片哈，恁看到哈？所以佛教真正才是宗教。但是基督、耶稣、天主教，也是咱今仔日社会一般教育，牵连到人文道德、圣人的精神，这个叫做善教。我讲听有无？基督、耶稣因有讲到实现，所以基督、耶稣算起来是善教。对人类的这个善心发起，这个叫做世间，这个叫做善教。但是这个日本有一个叫做真理教。迄、那个是叫制造毒气，迄、那个叫做邪教，听无？今仔日伫佛法中，为着名闻利养，为着个人而解脱，这个叫做邪门法，这个叫做邪教。安尼我甲分出来，应该大家看会清楚。好、哦，因为佛道的基本是菩萨道，共度一切众生出世间，解放家己的心吧。卖有落在这个有老的善念，所以佛陀是叫咱开悟，咱的主人翁，最终的主人翁，主，啊，加这个根本，认识咱的本来面目，认识咱迄个不生不灭的主人翁，所以佛教开始叫做宗教。有的有甲咱谁讲过，达摩祖师讲叫咱截教五宗，照佛陀的宗教义来体会咱人的自本性。哦，我咧分你着看有啊。所以真来在讲，佛法唔是为着说明世间咯，是为了解放家己净化世间。那么这个心呐，无净世间袂当净啊。心会当净，就知缘起本空，心才有可能净，因为未受着六尘境绑嘛。那受着六尘境绑的人，心乌不忘；受着六尘境绑的人吼，心绝对乌心。这我前日才讲过呢。目睭那像青梅，对啊做唔对啊做，吼、哦，目睭像青梅哦，所以该讲未通讲，无该讲嘅讲到一大堆，恁来注意这点哦。那咱无该讲嘅唔通讲啊，较袂做口舌业，做口舌业将来真严重，必定经过经由地狱、经舌地狱，迄非常痛苦。爱注意这点嘛，绝对卖讲顶管安怎。就是你今仔日对着一个邪师，你点点离开，你绝对袂使讲你的师父安怎。爱记咧，何况一个正知见的师父，吼、哦，不苦辛劳，伊未必甲咱教到将来成佛的人，你绝对唔通去讲一句话。那无你会想，我讲一句较歹势是去找死咯。你来注意这点嘛，是家己去找死咯。
是要自杀，但是自杀唔通找这种方法自杀，找别种方法自杀。因为这种方法自杀，五个罪吼，无间地狱、无量之间，唔通找这个，找这个方法自杀。我讲你敢听无？听好哦，你若要自杀去跳楼落地狱，时间真紧就起来，绝对袂使犯着五个罪，诽谤师父、诽谤。因为菩萨都有一条不说四种过恶嘛，哈。哦，你都唔通讲，连四种的唔对，你都袂使讲。何况一个师父，绝对袂使讲唔对。安听哦，啊，袂使讲这个道场安怎，连迄个道场安怎，绝对袂使讲对。哦，就要注意这点。所以今麦这个是给讲安，咱人的心啊静哈，心静甲不静，心静即讲明心啊无静，心恶，心啊恶吼，目睭就清明，目睭清明就讲看这个理袂真。该做袂用做，无该做做甲一大堆，较陷落家己地狱。但是这个佛法是属于理智，啊，甲真实的德行。真实的德行，这个是去讲个菩萨道嘛。吼、哦，唔是一般显法的德行哈、啊，这句话要注意哦。但是一定要低行中观的宗教。吼、哦，这句话就差不多是王阳明给讲低行合一。今仔日咱南北偌济，你一定要修偌济。唔通家己要出去，出去讲离开了轨道就对。佛法迄个法法则，法则个轨道绝对袂使离开。但是这个佛法是从生活的经验中去个实践的，所以佛法咱人修行不离生活，生活绝对袂使离开修行。恁大家记好哈，生活绝对袂使离开修行。所以讲伊就是最高的铁了，哈、哦，讲伊是最高的铁了。不如讲伊是完善的道德，所以佛教唔是铁啦。所以呢，不如讲伊是一个完善、最完善的道德。所以咱的佛尊叫做完人嘛。恁会记真吼，对不对？佛尊是完人啊，最高理想的完人。因为伊为着众生的这个离苦得乐，伊愿意舍身命在，无量劫伊牺牲头发骨髓，吼、哦。所以这个叫做最完善的道德，但是侵化。又讲法的这个道德，也好道德啦，啊、哦，啊、哦，这个是安尼哈，侵化又讲法，因为安怎叫做侵化？伊直接教你安怎解脱，不但要叫你解脱，甚至要叫你教众生、度众生同解脱，这个叫做侵化。但是这个讲法就讲普遍，会当度一切六道众生，这个叫做讲法哈。但是无分人类，诶，什么肤色，诶，种族，无分安尼，吼、哦，反正有缘就要度啊。安怎样吼？所以世尊是从正觉中开始了缘起十二支的这个性，哦，缘起之性。所以迄个十二因缘叫做十二支嘛，哈、哦，缘起之性又开始了性道的之性啊呢。当然，伊跟咱讲呢，这个个无明行到有这个生干老死啊，这个第三，就是咱人类反复的这个轮回因果。但是凡夫因论和因果，伊去甲你讲出世的，诶，即个个性德，你一定爱依照八正德，即、这个叫做性德之性。但是性德是即个八支哈，叫做八正德，安怎样吼？但是性德拄啊好，得到好处的道德是向上，吼、哦、啊向正觉所必经的上德安尼。即句意思讲，今日咱众生若是要得到解脱，一定爱经过八正德修行，听吼？所以第一要有正见，但是正见我谈到大地都能跟咱讲，一定有外文，哈、哦，外文的这个问题嘛，哈、哦，啊，内底的你家己要有正念哦，你唔通有瞎偏的念，一定要记，你今仔日做甚物款的工作，护持三宝也好，啊是讲你为三宝就出一份的力，你得爱想讲，这是我的本分，我的责任，绝对唔是要做给人看的。你若是人，讲要做方看都唔对，安尼知影无？还是讲你今仔日安尼做对，要互师父知影，讲我今仔日为这个个咱面的工程真用心，哈、哦！啊，你着讲讲，讲我着今仔日为工程我用心。注意，我甲你讲一个好地主哈、哦，我会庄严，若是要甲讲有一个分别心嘛，一个好地主，我应该真疼惜。我讲安尼就听哦，未讲叫伊离开。吼、哦，那像一间公司内底的职员，那是真正常。伊要离开，要死，伊就一定甲留起来。
那有迄个讲叫迄个职员辞职，佮叫工人离开。你即马加记即句话。但是一个有度量的师傅，这个地主唔对，会甲伊讲对价唔对，你开忏悔，袂讲一个就叫离开。除非伊着忏悔一遍啊一遍，加忏悔，啊真造罪，不得已甲讲，你既然都唔肯含这个所在到底，你只有离开安尼。那无呢？一个好地主听命命，那有讲叫伊着离开？所以恁恁还有理智哦。我讲安尼，恁知影较对。吼、哦，那有迄个好地主要叫离开？哦，无迄个道理哈。我不是傻瓜。哦，人都会变相，变相业障去教。所以这个问题，甲咱讲吼。咱今仔伫这个圣德内底的这个力量，你爱足注意啊！因为你该讲啊，会样讲；无该讲啊，你唔当一句都唔当讲着，听吼啊，唔当干人讲家己，自从家己唔对，推落别人，安尼袂使只，绝对袂使只。所以恁爱注意这点哈，绝对袂使讲今仔你家己唔对，你忏悔就好啊。绝对菩萨愿意下面你。就你今仔有时在参悔，你搁真诚恳含这个团体斗阵，我绝对袂使甲你拒绝。换到我来，你真心参悔，你拒绝，换到我唔对。啊，你若无参悔，我要搁甲你留咧吼，我唔对。因为真内底教落会乱，我管你着听有啊。吼、哦，会教落会乱，会乱着间隔判休息安尼。所以这个是两种吼、哦、情形。所以真内底要甲咱注意讲过吼，因为今仔日一定爱有八正道。所以你要有正见啊，正义啊，会记着呐。你若无正义，你就乱讲一场啊嘛。所以这个问题就讲，今仔日开始了圣德这个之行，咱一定爱遵照八正道来去修啊，哈、哦，一定爱注意这点啊。那么圣德是得到好处的道德，所以向上这个，哦，向上向正觉，一定必定之上德安尼。啊，了解吼、哦，所以较称为中德嘛，哦。也是八正道成的中道，这个是有为的中道哈。那是应该迄个无为的中道是迄个空性，安、啊、听无？中道是中观，就是空观。啊，这个是有为的中道。那么这个另外一边，这叫做正道，也就是称为高仙人的道。这个高仙人哈，咱佛经内底有哪有安尼讲哈？就是大仙，大仙就是讲释迦牟尼佛，听吼。另外有一个名称叫做金仙，听无？譬如讲，在《金刚经》内底有讲到忍辱仙人，迄、那个叫做仙人，迄、那个叫做七地菩萨。所以，今内底有哪有称仙人？安听吼，吼、哦。那么，这个是佛陀所开示的唯一的人生的正道，叫做八正道。所以，注意一定要实行八正道。第一吼、哦，咱这佛弟子吼，较容易犯的就是迄个口业哈，爱注意哦，真正爱注意，因为口业会影响别人歹。恁爱作数，但是如果那有别人计讲，你甲坑坑讲，唔通去讲你啊！啊，若去讲袂煞，讲你唔通安尼，你若安尼，你会家己毁灭家己，真正会毁灭家己。我无骗你，吼、哦！你得小我甲坑者，我甲恁拜托。若是道场中有出的迄个人，你得甲坑坑讲唔通安尼。第一，袂使毁，袂使讲道场安怎；第二，袂使讲事安怎哈，绝对袂使讲。人讲今仔日这个道场好，伫遮大好，啊，若要离开，就讲这个道场歹，啊，这个事歹。啊，将明仔再来到迄个道场，系啊。就当嘛，改迄个道场讲，这个道场歹，啊，即嘛来迄个道场，一个规矩啦，一个别因缘，一个别顺啦，搁走去别个道场，换到搁再讲这两个道场拢歹啊！哦，我讲安尼就听有啊！哦，刷来刷去，可能搭到迄个所在会搁乱安尼哈，所以一定爱今仔日作为解脱的第一步骤，一定爱正见正思维，哦。啊！甲正义、正义、正明、正正正、正念、正定，这个一定爱安尼。但是正道的具体说明，得牵关系、牵接到极深极广哦。就讲这个佛法内底真深真宽，哦，正道的法啦，真深真宽。那么现在大概先讲到两大特色安尼，因为佛法本来就无改无变啊嘛，哈。啊，法义八万四千法，就是无量无数。所以这个叫做真心真法。那么第一讲到信教，哈、哦，信教以为德行，因为信教内底是以今仔日，因为基督教拢拜神，天主教嘛拜神，听话，
这么这个是差不多有这个意思啦哈。不过以前来这是牵涉到这个原始的这个婆罗门教，啊，加迄个印度还拜神的。哦，啊，你今仔回教嘛是拜神，因回教个拜的神，迄个主宰就是阿拉，阿拉等于就是基督教这个上帝。哦，这个讲，因今仔日信教意味德行的根源，拢总是对神出来。哦，但是德行只是人安怎样来服侍迄个神。所以因故故拢讲到神的问题，啊，这个神有那分类啦哈，因为因的主体是神，啊，咱台湾这神道的主体嘛神，所以这个供电坛内底在因在讲，我这间供是拜什么神为主，听到无？哦，这个就那以神来甲讲啦哈，但是人安怎样体贴到这个神的意因意思？哦，来对待人哦，结果就讲人要安怎有体贴神的意思，神安怎来对待咱？如果咱今仔日若是离开神，哦，那么德行就无法度人讲起来，所以因做的工课，拢总是为着神做工课。譬如讲基督耶稣这个的十诫，这个是神定的。叫人一定爱照十诫，因白日开当去天讲，那无照十诫，袂当去天讲。所以这个叫做宣告，安尼，安听好无？这个宣告。但是咱佛陀来对人天佛嘛有一个十诫，但是十诫是比因较殊胜，这点是无同哈。所以那是如果离开神，就无当讲去。所以在宣告中，不但人的德行所变成的，我属奉神，吼啊，好神给咱做奴役。在这里面说人所变成的路亚而迷惘了宗教的行为，所以有哪被看为道德还有价值，这个就是在这有出入的意思，有出入。所以释尊的中道行和这个信教有相反，将这个人跟人自己跟别人应该要有一个合理的行为，那么这个合理的行为，这个行为就是机智动态了哈。人跟人的中间哦，一定要有真合理才对。哈、哦，那么这个深化甲内心内底，甲广大甲一切众生哦，所以佛陀的这个慈悲大爱，这个是唔是干那人跟人俩？但是基督是人对人，所以基督对动物就讲，人必定一定爱食动物的。但是佛陀给讲的是。这个深化的内心，广大到一切六道的众生，这个是安尼啊。所以这个就是啥无边的世界，哦啊，不是咱遮尔，注意个人啊，是唔是咱只星球呢？就讲其他的星球，那是有需要咱，咱一定爱去去安尼。所以地藏菩萨的话规则，听好无？佛陀叫咱用着放生的方法，就是要。影响就畜生道，听好。今仔日龙凤禅呐办了正确，水陆法轮呐办了正确，就是普遍甲水内底的生灵，啊，空中的生灵，这个叫水陆，听好无？哦，啊那龙凤呢，就是普遍甲轨道，啊了解吼。但是一定袂使以为着钱开来办龙凤，嘛袂使为着钱开来办水陆，因为这个那是安尼出了点，叫做瞎搞瞎崩坏。绝对袂使安尼做，因为这个是出家人的疑问，应该爱安尼做哈、哦。所以今来滴唔敢讲安尼，哦，一定爱讲大家一切友情，将人本的立场，符合咱的德行，哦，将神的意志中甲解放出来。绝对唔是因为神，为着神，为着落受神落呀，咱才来做有道德的啦。安听无？做这就是因为咱人甲人中间的这个合理行为，你应该安怎做，你去做，唔是为着啥物来做的。所以这中阿含阿个中阿含内底一个伽弥尼，伽弥尼经有讲安尼，凡智对这种婆罗门诸歌，殊欲感天，欲众生明众者，必能令生无天相。这句话就讲婆罗门家己真骄傲，安怎讲的？因为因认为。哦，因呐会当属奉真济天人，将来众生就讲
婆罗门的众生若是死去，一定会和迄个天人甲带去天上安尼。安听吼，即句话就个讲安尼哈。但是我即马搁再甲注意讲一下吼。今仔日咱的祖公放落在新道在吼，对你爱知影，这毋是宗教哈，这含宗教拢无牵连着。你来记这点哈，像即马亚妈祖。因为一挂记者啦、民事的啦、中心的啦，哦，大事、中事，不能啊查卡真正嘛，嘛讲迄叫做宗教。第一，迄无去讲。啊，迄款的行为，你甲看伊这个，伫这个所在要过到迄个所在，迄个所在就跟规只第一个甲迎接，就是用迄第一个拜神。迄教派囡仔大细，对不对？我讲听过，迄唔对呢。迄海西妈祖较紧对了呢，妈祖到底哭，因为妈祖是正神，所以今仔日因为伊一变纪念日，杀生无量，你敢想伊会哭的咩？你要注意这点啊！所以注意记住咯，这个真真正正佛陀来得甲咱教，唔是这类的哈，这阿表讲着，爱做注意这点，或许咧唔是，伊无甚物教育啊。搁再来道家道教内底，那是无道德经，那有道德经甲南华经，这是仙教，因为无解脱嘛。但是今仔日道德经甲南华经伫道教内底已经无普遍啦，所以迄个含真正宗教无相关哦。迄、那个八道推啦、红头师讲迄个啊，迄、那个含宗教无相关啊。迄、那个连仙法嘛无啊，所以恁一定爱认清好，爱有智慧，到底你今仔日是去学啥物货，唔通盲目，这点要做注意哈。哦、所以下面讲这种的信教的祈祷啦，哈，因为因讲属奉若干天啦，因就会当互命中了，就天人甲接命去啊。那么伊讲这种信教的祈祷，啊，甲因的祭司的神官啦，祭司就是遐啥呢？还伫个拜祭，还主闹修闹者啦。啊，这个祭司即马每一间庙内底有委员嘛，哦，啊，即马那是做因内底的康会孙，啊，就一定有推拜几个。做代表就去献香有无？恁知影无？迄是安尼哈，吼、哦，迄就叫做祭司啦，吼、哦，这是祭司的神官啦，神教的基督教祭司的神官。但是佛以为啦，这种的做法等于倒酒伫水中，就讲石头甲牵伫水里，啊，你徛伫岸顶祈祷，希望这个大石头会浮起来，有可能无？绝对没有办法，听吼，这绝对袂当安尼。所以呢，实在是咱的前途，即马讲实在，咱个人六道众生的这个前途的苦乐哦，是决定伫咱的行业的善恶。对讲苦，那是善业，吼、哦，苦一定是有苦业，善业必定有善报，安尼，这个是讲安尼，吼、哦，决定伫咱的行业好甲歹，绝对唔是因为天神甲这个祭司的祈祷，咱有所改变。要注意这点哈，不是安尼哈，所以唔可讲四方日月水火，畅言呼接五气，循环天劫，无忧是处。咁较早迄个印度的外道吼，伊拜日拜月，拜水拜神啦，哈，拜火啦，因为有四火教，恁知影吧？哈，印度有四火教，啊，印度有人拜日头，有人拜月娘的。咱中国我嘛有看人中昼吼，十二点多出来伫门口定去拜日头嘛有啊，我有看到哈，即我有看到。伊讲迄款拜会拜日迄款人，甲讲将来我若死去了，你带我去生伫大梵天，佛陀讲无即个道理，听无？因为升天必定有升天因嘛吼，一定要做迄个升天的业。好、哦，那么新教的即个祭司万灵，特别是即个会祭啦，即摆来甲看。迄、那个胎物件落去祭拜，会祭。比如讲，释尊嘛反对啊，因为迄、那个伊释尊反对，他讲安尼欲下圣代会，就讲迄个下教的这个圣代的迄个拜祭代会啦。哦，有的是把迄个牛、水牛、黄牛以及迄个羊仔仔，哦，从这个上圣台台了落去甲拜祭。这段时讲安尼啊，譬如讲咱今仔日吼庙开庙门啦，啥有无胎地胎油，这个就是给讲这个，啊、哦，拢从这个小小性命个杀伤，吼、哦，逼
真侪苦切落叶，和吼啊，甲用这个鞭来解叠，或者动物啊，或者有诶着用这个落去，或海人灵哦，较早有人抬人祭神诶嘛吼，迄是写到内底有安尼哈，有诶是要祭水神有无？啊，从迄个小路甲你啊，其实啊塞落沟啊、溪啊里，恁敢看到迄个历史甲迄个个电影叫做，就即类诶哈。伊讲在诶写法啦吼，诶成败诶花。伊佛陀讲我无赞叹，所以即个唔敢讲，做你若拜祖先，绝对唔当用着三星哈，五星、三星绝对袂使哦，这是实在代志哈。而且这袂使是咯。那么即个十阿含观是八十九经来咧讲，如是布施供养，你若是用这种动物的肉，胎牛、胎猪，拜孔子嘛，胎牛嘛，对哈？哦哦，迄、哦、条真不合理啊哈，因为孔子是。孔子有迄个啥呢？三项伊上惊的着，第一，伊绝对知，是知哦。第二，伊惊破病。第三，伊着有那惊战争，所以知战争。哦，所以绝对伊无讲，今仔日太古这孔子才无道理，要注意哈。哦，那么今仔日讲，如果用这动物的肉来布施、来供养到这个神，伊讲实在会有罪安尼。啊，是先有罪嘛？这个就是啥呢？观世甲着甲迄个个十阿含内底，观世甲着三经内底。那么这种斩杀，这个个牺牲，就是讲这个畜生，吼、哦，啊，甲虐待、剥夺的大祭司。那么这剥夺大祭司，这个是讲罗马迄可能较盛行。伫只电影里，我开始捌看到有无？迄、那个武士对武士，踮迄个所在个烧台，啊，若无着规定落叶，甲拔啦，甲叠啦，安尼，哦，伊讲安尼个祭神啊。那么，迄、那个那是布施，实在是个作恶安尼。对吼、哦，所以咱唔通卖安尼啦哈。你甲看移民庙咧，七月十五拢抬个大地公，对吼、哦，啊，佮全县各所在拢，咱现在敢有移民庙？有哈、哦？拢品拢抬拢抬大地公，啊，着抬到一只过一只安尼，羊啊算一大堆，吼、哦，伊讲这实在是个作用，爱了解吼、哦。但是移民庙迄个吼，迄是鬼灵哈，爱注意哈，迄毋是正神，迄是鬼灵，吼、哦。所以呢，这个当时的人啦、啊，伊吼，拢、哦、总是安尼吼，迄毋是布施啊，实在是个作用。所以当时的人拢总以为沙门枯炭。可即一切罪患，沙门苦谈就讲啥？咱这修行内底，这个佛尊得着，因为这苦谈就是世尊的念名，安怎样吼？世尊的念名，另外一个叫做释达多，这个有那耶名。伊讲当时这个个印度外道在杀生这殿在吼，是乎咱的世尊该可即安尼，该骂该讲。那么这个对于慧德，慧德就讲婆罗门教的经典叫做慧德，哦，婆罗门教经典特别就是迄个阿塔婆慧德中的这个咒法，以及占卜星象顶迷信，注意咱中国道在名哈，占卜星象，哦，在一迷信哦，亲像中阿含梵动经内底讲，沙门苦谈无如是说，讲咱的慧德甲讲无在代志啊，讲无在代志啦。你今仔日用占卜，先上占卜吼，算八字啦，听无？紫微斗数啦，风水地理，佛陀讲无这个书哈，无这个书。那么这拢总是无知的产物啦。咱过去可能有哪有这种的情形啦，听无？庙林出边的庙林哪个老者，恁都安尼行李才多负担着？啊，都安尼老者都一世给抬鸡抬鸭，抬到一大堆，庙林都绝对有迄、那个。低加盐啊嘛吼，我看无低的加一个迄个盐啊，迄、那个红菇吧，米菇，吼、哦、啊，得个有诶得加往来嘛吼，敢无？我细汉拢捌看啦，加嘛啦，往来啦，啊加米菇啦，哦啊太低太盐啊咧，太加一大堆一世给灰老弟弟安尼。安怎样吼？啊，这孔子嘛拢抬牛啊，啊，就一挂人戆人，就去遐念牛门嘛，讲安尼有智慧，迄真正十足的傻瓜就对了，傻瓜佫加三级啦哈，无迄个道理哈。
那么这拢拢是无知的产物啦，但是拢总是遐白领带哦，带因囝去去念无门的哦。我讲白领阶级的什么人？还讲拢是中上的遐知识分子啦，真的是傻瓜，一片傻瓜啦！我咧讲真正啦，这毋知是对对形势这种心理出来，吼、哦，真真悲哀啦，吼、哦。即卖下面较佫讲安尼啊，凡是见体的人，见体拢见真体哈，见真体，甚物是见树见真体？见树真体的人，靠级别到这种人，对于这个卜卦问吉凶的人，伊讲这个代志无路用啦，绝对无这个道理啦。不过即卖真盛行，对不对？算命嘛真盛行，啊去庙里下神托卜嘛真盛行。伊讲绝对无这个道理哈，无这个道理。生极苦，乃至短命是将我求一句咒、两句咒、三咒、四句、五句、多句，令我脱离苦。伊讲无这个道理，安听无？你今仔日生的中间有贫苦，但是伊讲你来去对外道来个咒，求一个符咒啦。即么这是这句咒的符咒，安尼来个讲哈。一张、两张、三张、四张、五张，有搭到规门口有无？窗也搭啦，啊门层也搭有无？迄做鱼拢看到啦。哦，咱反正门，咱反正嘛去搭过嘛，无得看啊。门口搭，窗啊搭，啊一四隔壁红啊搭呢，搭啊一大堆。哦，即是讲安尼啦，讲好我唔通好即个妖魔鬼怪来侵入嘛。哦，伊讲绝对无即个道理啊。诸位一切业因业果吼，唯有忏悔啦哈，听吼。但是我即马甲大家讲一个啦，另外一个法语搁再引的一个吼，甲大家讲。今仔日吼，诸位一旦到有罪因罪报吼，有罪因就罪报啦。但是即马是安尼佛陀吼，佛陀伫即个个正一阿含啦，因为即马只拢讲阿含嘛吼。伫前一日含讲安尼啦吼，讲今仔日咱若是有礼拜吼，拜佛就五种功德啦，听无？拜佛咯，拜佛就五种功德。第一，因为你去拜佛一定爱心，心端正甲心端正，记好哦。心端正，啊你目睭甲看佛祖一个，毋通第二拜哈，毋通第二拜。你即马起来合掌徛一个，身躯徛一个，啊心无杂念，啊向佛祖甲看一个。这叫做暂时暂讲佛尊，伊讲你如果若是安尼，佮对佛陀会生欢喜心，因为看到三十二相都生欢喜心哦。用在因缘，第二世你一定会得到含佛陀同等迄个庄严相安尼。听有吼？这第一个问题啊，哈，拜礼拜就安尼。第二，因为你有念着一心顶礼，三昧佛三昧佛，所以你今日要拜释迦牟尼，一定要念一心顶礼。本师释迦牟尼佛嘛，哈！一心顶礼，当然好像面的尊呢。你如果那是安尼念，哦，就讲你干那有三清南无佛咯，用在因缘，你后出世，你这个音声吼，甲音色都真好听，这个叫做好声。你不是个念佛念大悲咒，我跟你讲用得念大悲咒，啊，但是会记住咯，心脉乱，你念大悲咒，你第二世那要说法。我跟你讲，你音声非常响亮。啊，记这点第二哈。那么第三，你若愿意礼佛，实在落去忏悔，哈、哦，啊，你搁在第三宝中量力，该日有因缘得甲做。我跟你讲，就讲布施啦哈，这点就讲在施。那有因缘，你量力得甲做。那么你第二世哦，佛陀是跟咱讲安尼。你会当得到大财宝，因为你有个布施。伫三宝中，是一文施舍万文修。所以我即马甲大家讲啦，咱身体若健康，佮即个佛法的三宝因缘无去脱节，当然咱会活了较轻松，活了较轻松，要修行较好修。安听有无？吼、哦，那么第三，伊讲你若是不断的礼佛，看到如来的底，的即个面相哦。啊！你心脉恶白生出歹念，那么伊讲你搁在中规插手，哦，中规啦吼，合掌插手安尼，因为一定爱先一手起来，一手起来嘛吼，安尼，啊
安尼啦吼。伊讲你至心咧用这因缘，你白日啦，伫人间内底，你会生在中家之家，中家之家就富贵家庭，迄款有道德嘅迄款中家会做囝呢。安尼当然你第一有名声，第二迄中家嘅财产会放互你嘛，吼、哦。比较好哈，第五就是你今生今世礼佛，佮较究竟，你将来往生自自然然，因为你皆恭敬礼佛嘛，你自然所有的功德，你会升去善处，就是六，这个欲界天就欲界天来得哩。安尼这是自然的啦哈，真自然的代志，你无回向，啊真自然就会当得着安尼，啊注意哦。但是这个佛尊来在讲安尼，搁在讲安尼哈，两种的忏悔会当得到功德。按照两种忏悔，这是出在迄个个天台四教义，哈、哦。用你那是真真正正有个忏悔哦，悔就是忏悔以进前，悔就是未来。你得到善果哦，哈、哦，等忏悔所得的善果。你个忏悔中有个礼拜个精进，啊个个唱佛尊的这个圣号，哦，啊个求爱忏悔，诸位你跟你讲，这个忏悔你就得到无量福啊！哦，这是佛经个在讲安尼，得到啥？无论你偌尔贫穷，你拢无法当布施，但是你得的福哦，未卡输别人。记好哈，这个是来在讲安尼哦。那么搁再来哈、哦，这个得到富贵宝中间哈、哦，哈、哦、一家贫会当得到富，二家呢富会当搁得到更加古足万万。伊讲这个贫，我搁讲者，贫穷的人虽然无财富通搁供养，但是你干呐礼数供养，就是拜佛，就是等于供养啊。你绝对会当得到未来无量的福报啊！呢，安听好不？你干那拜佛得免讲啥，你就会当得到无量福报啊。那么第二富报就讲富贵的人，用你今仔日今生今世都有钱，啊，你愿意真低心下气向佛尊去礼敬，伊讲你将来财富会不断安尼，未来生生世世你伫人间的福报不灭灯，因为一般的人吼是有福会灯嘛，因为你福消受了就灯啊嘛，啊，条不即个福报是安尼。但是今仔不断累，你富贵的人，啊，搁在真真正正愿意量力布施，伫三宝中布施，你将来富贵绝对袂断啊！所以这值得咱今仔做呢，因为这个思想功德，咱唔是要求得未来人间的福气，是讲未来我若是有真大福报，我要度众生就较好度。所以我若无福报，你袂活来哦，恁要相信无？这是实在代志啊！我若无福报，恁袂活来啊！我若有福报。就真济众生，我来含我咱富足的咱来发挥，所以会乎恁在大家教我度，所以叫做度度师嘛。安听好无？这是实的代志啊。那亲像讲我说话办好来度恁咯，但是恁若有我来就度我安尼，哦，这个叫做相辅相成嘛。所以咱今日重要是安怎？迄、那个福报那无量哦，咱度众生就无量。但是下期呢，唔当准产生偏贪啦吼。不过真真正正啦，有入正法的人应该袂偏贪，吼、哦。因为知影迄个断烦恼就是重点嘛，贪嗔痴断烦恼重点，所以绝对袂偏贪。吼、哦，这个附带甲注意说明啦吼、哦。绝对唔是因为讲我今仔日生日结苦，啊我来甲神家来甲乡甲讲拜托，啊我生日甲你拜，啊甲你谢讲，啊我将来就是环境改变，我过来甲你做一边戏嘛，有人安尼讲嘛吼，有无？我佮讲无迄个道理啦，啊有捡一只菇，哦捡只菇五斤诶，啊那有趁钱免你行十斤嘛，系啊，一个庙拢红捡了了吼，所以拢无下来行，就是等于无趁钱啦，算不是安尼？啊有诶一间庙吼，一间庙安怎讲？迄、那个基金恁若要来借就来借，啊拢无借无济啦，讲借200300安尼啦，啊那免你来行600啦，拢借借拢亏损。拢揢袂倒转来安尼，吼、哦，所以无道理啦，这真正无道理。唔是讲甲神借到借钱就有通趁钱啦，这就是卖痴无痴的人，安听好无？这是叫说明安尼。讲到彻底啦吼，讲到彻底，这个十八行，管40至十
1118内底有讲安尼，讲犯法若学者，令人坠落地狱。所以你唔当去学海哈，下个一路学海都唔对啊！你唔当去变变迄古啊人啦，迄无路用啦，听好无？叫孙如来见教来去学。第一，智慧大开，可以主导；智慧大开，可以度众生。一切顺其自然，因为因缘，因缘法嘛。你若心地净化，你唔免惊你无物件。但无物有物件，你唔通执着，因为物件执着，你就搁对了。哦，即句就是讲你心地安怎样开放来为众生，这个最重要是安尼。哈、哦，所以总共一句，因为心教引起的祈祷哈，啊，加这个戒术、加咒术，种种的这个迷信行为，佛法中一概否认。所以我有甲注意讲过嘛，你绝对唔通去惊供电单，有无？不是去叮咛啊。迄、那个伫发伫迄个皈依吼，咱得去交代这个代志啊。绝对唔能够再去庙里下官啦。听好无？迄种都唔对哈。像今毛迄个啥，什么金发财金有无？恁敢冇听到？迄嘛是乱七八糟啊！啊，恁得有个人得心善啦，无迄个道理啦哈，无迄个道理哈，爱注意哦。啊，不但否定新教的迷信行为，而且靠巧妙来改改造啦。安怎改造？即卖来看佛陀安怎改改造在新教。譬如讲婆罗门的祭祀啦，用三会。安尼佛陀嘛有讲到三会，因为伊的三会甲讲咱的三会，三会就是啥？第一供养父母，叫做根本会。这个会就讲热哈，热心的热。安尼怎样？这个就来讲，咱真热心来供养家己的父母，作为你的德福。我跟侬先讲，会得福哦。所以，真正强爸母会得福，这个叫做爸母恩有无？吼、哦，你绝对会得福。真正心去强养咱的爸母，吼、哦。那么强养车子惯性，这个叫做居家会。今仔日在世俗人吼，注意我跟你讲，咱在南疆吼。对家庭要有责任，母共带来啊，一定要好共疼惜；囝共生啊，一定要教育，唔通讲养，袂用教，安尼都唔对，安尼白日变成一个人间的废物。听话，这个叫做居家会。那么来第三哦，供养沙门、婆罗门，沙门就讲出家人，婆罗门就讲有修行的哦，这个叫做福田会，就讲一个心去供养。自然你会得到像火焰的福田安尼，记咧哈，这是个说明安尼。这个记载十阿含，观世93经，这三点大家注意一下，对父母第一，所以我唔敢家注意讲吼，你对父母不好，真正得到欢喜哦，我无骗你哦，真正得到欢喜袂使。咱若会向对父母友好，我跟你讲，你的前途无限量。啊！你对出家人卖诽谤，啊，会用量力叫供养安尼。因为第三宝中吼，一文施舍，万文修，听无？这个福报真大，啊、哦，会记真哈。那么，搁再来哈，新教有个礼拜六方，这六方第三呢，东西南北上下，但是佛陀嘛讲爱礼拜六方无唔对。那么礼拜六方人佛陀是给讲安尼讲，第一，父兄亲、父兄、父子，啊，甲表子哈。那么第二叫做师兄，会记着呐。我有甲注意讲过，恁的囝吼，无论今仔日读小学啦、中学啦、吼、高中，注意恁来感恩哦。若是老师的个教师节吼，啊，甲过年。作为恁做爸母的人吼，带恁的囝去甲送一个礼，欢欢喜喜送一个礼，这是报答恩情，不是讲师迄个教师就对你特别好了，因为你这是必然来。教师节甲过年过节吼，去行一个，迄个水果四五百块，安尼买一个吼，啊行一个，这个叫做师兄的恩啦吼，师兄哦，听好无？那么来就是夫妇，
阿公婆那是真，大家好气过瘾哦。我讲迄个家庭真健全。啊，若讲阿公婆安尼吵架拉架，我讲迄囝吼活了真痛苦。这个叫做夫妇。第三，亲友，咱的亲情朋友安尼，大家一定爱有那好气过瘾。即卖来个主播，主播要头家信号。所以咱做信号的人，我讲真正一定爱对头家吼。阮爱中心啦，安尼较有底啦。我讲听好无？阮爱中心较有底，真正。哦，这个叫做主播的这个。啊，那么搁再来的总教师甲信徒，总教师讲领导的师傅，啊，甲下面的信众啦。那么这个用咱的立场，我的立场甲恁的立场啦，安尼听好无？总是袂使讲你要搁诽谤师傅啊，安尼哪会对？甲你教四五年啊呢，伫咱新店嘛六七年啊，啊你今仔要搁再输安怎安怎？我甲你讲，迄才是背字啦，你哪会知影啦？迄真啊背字，吼、哦！今仔日你甲看老师哦，那互学生甲伊讲唔对话，我咧讲，迄学生有哪可笨呢？学校的老师啊，迄、那个老师互学生讲，学生将来前途哪黑暗呢？你敢了解？伊就背字的人必定就无好。今仔日伫佛法内底，连师父教众生信道，是为着伊离苦得乐，这因情有够大个大。恁来知，先过父母吼无量数。恁来注意这点，所以绝对唔通讲师父安怎啊，啊道场安怎？我甲你讲，到尾三宝得甲你踢出去啊，这龙天护法得甲你赶出去。你到尾都无依无，我唔知要变安怎样啊？啊，爱注意哈。哦、我就跟你讲，那是感觉迄个事，你都无理想，无达到你的理想，你点点离开不要紧。好、哦，阿麦哥讲后边安怎样？要注意这点哈。恁家己人情好些啦，所以这个地上一定要有一个合理的义务啦。今仔日做法师教地主，这个是义务，但是地主师奉师傅也是义务，听无？爱合理就对啊。所以恁话要注意一下哈。哦，这个就是佛陀跟咱讲的，因为咱内底吼一定爱怎样呢？家庭有一个伦理，这点大家慎重一下。任何一个团体拢有一个伦理哈，伦理道德。咱的厝里那是公阿妈阿个伫咧吼，除非伊无插代志，那无咱一定爱对阿公阿妈，吼爱尊一下，我要创啥爱尊一下，啊那无得打鸡冠。这是伦常哈，会记住咯。好、哦，啊，那是咱今仔日这个修行团体哦，有一个主持，有一个当家，哈、哦，啊，来个普遍在人，我一定爱安尼，袂使讲你今仔日要讲变过去，听好无？孙啊，袂使代替，囝袂使代替老爸老母做代志，老爸老母哪个伫这个家庭个生活较纯洁嘞？啊，今仔日我特别创啥会，要来对佚佗。啊！你敢要去？还是讲我今仔都有甚物代志要办？还是咱即马厝内有一个甚物大代志，咱来安怎处理？爸母若个健在吼，即、這个是一方面是拉拢感情，即、這个感情也较歪，辅助亲嘛。好，啊，那是咱做祖囝的人吼，一定爱甲妈妈讲一下，因为做祖囝对妈妈较亲，后生对老爸较亲，所以即个是伦理哈，听好无？其实啊，那是违反伦理就袂使啊。哦、所以这个释尊为着要肃清在新教的这个宗教道德，和人生正道从新教中解放出来，所以较确立咱人类的立场为佛法的中道特色安尼。哦，这个看到当初印度的这奇奇怪怪这信仰嘛，啊，所以伊这么多这个真理来去甲疏通出来，哦，安尼较合理啦。啊，外地三会，佛尊就甲讲一个三会。外地去拜六方，伊就讲你礼拜六方，就包括白家母家，吼、哦，总教师、信徒，会记真啊，这是真重要代志。这伦理若健全哦，迄、那个团体较袂散；家庭的伦理若健全，家庭就袂散。弥勒尊好，好、哦、好。哦